生的车一边，养的较大天。年母。 你无啊？你是要爱啥啦？哦，你甲我当作我是倒一种查某？你有够袂见识！嘿，发生啥物代志啊？你感觉你是在色的是哦？我都无嫌你啊你！哎呀，真拢无爱奇怪。哎。 哎，摕这要创啥？看你可怜啦，某吼走去遐尼侪年啊啦，啊吼，你查某搁你袂着啦，我吼甲你思考一下啦，互你享受一个家庭的温暖。你目睭啊大蕊要创啥啦？你吼早毋就是目睭遐尼大蕊，直直甲我看，毋才会出代志。哦。真洗面啦，免假啦。 嘿，虽然有分开时阵，奈何只有是半边的云。天天啊，你是谁拿不少？是啊。菜花啊，几啊敢无啊做生意啊？ 心头酸，为咱心矛盾啊！半边月引起阮迷日草原一阵一阵。我若是咧炸便当吼，啊，着足伤脑筋的啦。 啊，算讲有钱有够无？啊，囡仔营养有够无？才足为难的。啊，毋过我含炸便当的机会嘛无。阿嫂，你有搁咧想充电啊？这几工啊吼，我含菜车啊拢无去，我拢无心情当啊卖鱼。我若徛伫遐卖鱼。 我心肝内就一直想蜻蜓，我若想我目屎就用免流啦。讲起来，青田这个囡仔实在真可怜，遐尼细汉就遐尼捌代志。我若伊会离开，嘛是惊你为难。谁会知影讲哦，你为着伊袂食袂困的。也毋知影，伊即摆是食有饱，困有少无。 我实在足烦恼吼，伊去互别人骗去。对啦，
在绝对不注意的啦。本来吼，我是想要甲伊帮忙，所以才甲伊收留落来。免哪会知影，煞颠倒互伊受遮大的委屈。阿母，我等你。阿姨，我嘛考100分哦，我做卫生股长。真高真高！你看，啥人来啊？阿姨，你拢早转来啊哟？阿姨，你哪会伫哭？无啊，我哪有在哭？无啊。阿姨，就是咧上清电啦。哎呦，你啊，老师，你即摆去找真人啦？好，你莫走伤远哦，那边去食饭呢。哦。阿叔，你也免艰苦啦，我想青田早晚一定会找到。多谢你啊，你拢安尼甲我安慰，我实在足感谢你。有啥会遮尔顾这个囡仔，逐工拢陪伴在你的身躯边。有因日子较好过啊。心头阮唱过大云，茫茫渺渺过安稳。虽然有分开时阵，奈何只有是半边的云。为前程苦情谁人问？为爱牺牲前途打算。青田，你要倒位？啊！青田，你敢知妈妈找你做甲足辛苦的？你搁早头叫我妈，安那要留你就好离开妈妈哈？你敢知妈妈心肝偌艰苦，搁偌伤心呢啊？妈妈，我知影我唔对，请你原谅我。我嘛无想要离开你，我甲你找我无，我甲你烦恼。也毋过，我若无离开，阿妈甲阿姐就无欢喜。我甲你歹做人，我毋知安怎才好。我哭过无？无囡仔，妈妈知影你的心意，妈妈嘛唔敢甲你分开。就算你偷走去，妈妈嘛是会伴你开好家，要无这代志也毋是完全是因为你引起的啊。妈妈，迄个时阵，我敢若是着妈妈为难，所以我。你这个囡仔，单单老老贴别人的心，实在互人感觉伤感的，你知无？妈，我还可离开你啊啦！真的，咱两个以后拢莫搁分开。妈妈不管看怎艰苦，看怎忝，妈要甲你饲大汉好。真的。文仔啊，你互我一个交代。啥物代志啦？阿母啊，伊想要送一幢厝予彩花，偏心。迄是说啊，家己捏这个钱，阿母甲阿母哪啥物款呢？菜花哪有钱啦？大家平平是新妇，这几年来吼，我伫好教，无公路嘛有苦路，谁哪有厝我无厝？哎，你若遐甲我计较啦，敢讲咱袂做袂趁呢？哎，无共款啊！你看，人菜花啥物拢免做就有厝呢。哎，我讲遐济是要啥？你去找阿母啊，去找阿母讲道理啊！我了，就巧饼跟食到安尼，哎哟，食甜哦，会就喙齿哦。来来来，紧来食茶，来坐。啊，阿母，啊，谁哪你送厝的菜花？
无问题啊。嗯，你无甲我恁讲清楚哦。我讲过啊，伊都毋信。阿母，大家平平是新妇，谁那菜花有厝我无厝？搁再讲吼，我嘛替好家生一个孙啊。好啦，迄是菜花家己捏积的哦，放伫我遮，我甲烦恼甲买厝，也毋是我送予伊的啦。你甲我骗啦！你心肝内敢有菜花那尔啦？伊要伫啥？你啥物拢无予伊？我听。我是要讲一个道理啊！谁那菜花有厝我无厝？我是有影无钱啦。假使讲我若有钱吼，免讲一栋啦，10栋我嘛予你。你甲我骗！当初你叫我替好家生孙，你讲我若要啥就有啥，结果咧，我啥物就无啦。我不如一个无生半只家大的菜花。有讲的啥物话嘛？人报就报厝，要有啥物通计较，有啥物通讲的呢？阿妈，叫阿爸，莫搁嫌麻烦个啦，以后我会乖乖听话啦。好，乖，免惊吼。阿母，你今仔我一个交代，我后要伫厝。我真是无钱啦！你无钱，你就有钱要娶菜花，你是看我无晓？我听啊！你甲老母讲话这种态度，生人心母上，你靠！你甲我拍！妈，这样子我是走袂落去啊！我要来走，行不动，咱来走，来走！哎，不要紧，行不动，我叫你别抓你啦！我讲你我之前我要这样抓走，回去我来，我来，你来抓，你别提你提出来我啦！我一定要让你提出来我。哎，你别讲啊，你别讲啊！阿母，阿妈，阿母，阿妈，你实在有够苦，对老母这种态度，我今日若无开花假死哦，我毋是叫后面。阿妈，你莫搬走啦，阿妈。半边过引起阮明日草原一阵一阵，为前程苦情谁人问？为爱牺牲前途打算。哎，李百坤，一起上肉。太好啊！这是非班长啊！哎，你头前老乡对吧？有调价有哦。哎，你有熟悉伊无？伊是我好朋友呢。李班长，你好啊。好。哎，伊是我牵手啦。要结婚了啦？好，3缸不见就要结婚了。哎，好。哎，我结婚迄天哦，你一定要来哦。咱2个人啊，爱好好啉酒。好，一定来呀，不醉不归了。李班长，我若本吼，伊就较扫兴啦，后摆吼，希望你多多照顾。免了。倒是我是个大老粗啊，以后啊，你要好好照顾我这个老弟才对呢。嘿，我今日心情好，这2块吧摕转去。好。哎，一块爱送给阿娇，互伊那食啦。小等下，我请看卖。哎呀，卖啦，我是要送给伊的啦。来，摕去。好。就算我沾你们一点喜庆啊，我走了。结婚一定要来啊！好。太好，你顾着，我去办电话。你来走来遮啦？摕来紧走啦！阿爸，你们过来遮啦！来，谢谢。哎呀，哎，
这次这个迪巴坤结婚还真下了大本啊！我看这个酒席啊，差不多得1000块钱一桌哟。哦，好，谢谢乖。哎，好，哎呦，哎，这个新官就是出这好啦，啊，下一点仔本钱，迄是应该啊。对。顺昌啊，你若爸即摆娶一个新妈妈哦，无偌久一定会来带你转去啦。我袂啦。哎，阿昌啊，你爸爸要接你回去，你是他儿子，你当然应该回去啊。我听说他们两个是在赌博的时候认识的呢。哦。是在讲啊，我安那看我就感觉迄个彩虹迄个查某人看起来无正经啦。你头拄仔看到无？画迄种安尼，两粒迄面红画甲红公公，敢若高卡床呢，有够歹！我实在唔知影遐困仔是咧介意着一点。好了，别说人家了。其实啊，鲁坤也应该有个太太好好照顾照顾他了。哎。哎，我才袂去，我来走。哎呦，小可开讲嘞，还佫早嘞啦。免急啦，即马阿母搬来到做大丈无厝内底敢若清田啊甲阿母俩，我袂放心啦，我袂走。啊，无安尼我送你。啊，都不送我。那我也要走了，我也要回营了，咱们顺路一块儿走。哎，小家伙，再见。再见喽。啊。再见。中呀，你即马有新妈妈，你敢会搬转去？你若走，啥人敢去佚佗？啥人敢去掠虾啊？顺兄呀，安尼咱就要分开啊呢。我袂离开恁啦，我会住在遮，我永远都袂离开恁两个啦。是这样。咱会搞啊搞手指。大哥哥盖个章，摸摸手，握握手。不同的年俗。不同的年俗。真好。你敢知影这什么意思？唔知影呢。这就是讲，咱一年当中每一个季节，拢有每一个季节的风俗。譬如讲，若过年的时阵，都爱做甜粿啊，若8月15时爱做月饼，若元宵节的时都爱做这个圆啊，安尼知无？知影。来，你过来读一遍来。不同的年俗。安尼还佫有问题无？无啊。无问题啊，安尼真好。无咱今日教到遮就好啊，读到遮就好啊。你家己爱较认真用功咧哦。这学问啊学起来是你家己的，别人拢甲你抢袂去你后摆再较用功咧，知影无？好。安尼真好。那安尼下学期你用会来学校读书呢？老师，多谢你。乖。好，要老师来等。老师，我送你。关老师要转去来哦。是，拄仔都教真点教到拄要教完啦。伊真乖呢，真乖巧，佫真巧，佫真肯学哦。多谢老师你安尼教学咯。以后真正爱多多麻烦你莫客气啦，要我来等妈妈，我送老师出去。快，老师顺行。哎呦，你对青田啊哪会遐好啦？你无采钱，还佫请老师带厝来甲伊教。哎呦，他这个囡仔爱读书，而且佫最用功的，佫有他拄老师甲我讲青田足巧佫足聪明的呢。既然安尼，我会当甲栽培，我就甲伊栽培嘛。熬读书有啥物路用？后摆嘛袂出头，一个开骹半死话。文不能文啦，武不能武啦，栽培伊不如厝诶安尼加饲几只猪嘛较用。半边过引起阮明日草原一阵一阵。为前程苦情谁人问？为爱。
牺牲前途打算。啊，栽培伊不如哦，厝的安尼加饲几只猪的嘛较赢。阿母啊，话袂安尼讲的啦。我既然家收起来做囝，我当然就爱家管教、家照顾啊，对无？而且做一个读书人嘛，总比做工人较好，敢是安尼嘞，阿母？我青田啊吼是袂出脱啦，唔免安尼开遐钱去遐栽培啦。安尼啦，规矩吼，甲送去做学师啊，后摆嘛听我趁钱饲你啊。好啦好啦，阿母，咱莫搁讨论这什么读书唔读书的代志啦。啊，甲以后伊是毋是读书会有出头无出头，这嘛还讲唔知影咧，对无吼？啊，要读钱嘛，互伊读嘛吼，阿母吼。哎呦，你就是对伊太好，伤过疼惜伊啦。妈妈，阿嬷是毋是无爱互我去读书？无即款代志，你莫白想好，莫白想。我听甲就清楚的啦，我无爱互阿嬷生气。妈妈，我无爱读书，我甲你去到位，好无？讲囡仔，你来讲安尼。妈妈。倒一斤啦，好无？倒一斤。哦，一斤2两啊！安尼我算你1斤就好啦。安那有意思无？哎呦，阿珍啊，阿珍！阿珍在哪？哎呦，你少年倒位？少年倒位？会跳无？会跳无？会啦，会跳啦，会跳。哎呦，哎呀，你看啥个呢？哎呦呀！你安尼一个囡仔屁股啊，遮大鱼啊！嘿，我都用要游呀赢咧啊咧！啊，不然同学朋友，这无莫叫我大鱼啊！妈妈，我嘛会晓做啦。虽然我歹脚，但是我嘛会晓做代志啊。靠我来拖啦，我不爱别人看袂起，别人做我嘛会晓做。